唐诗三百首，相思，王维。红豆生南国，春来发几枝。愿君多采撷，此物最相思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红豆树生长在南方，春天到了，它将生出多少新枝呢？希望你多采摘一些红豆，因为它最能引起人们的思念之情。再读一遍，相思，王维。红豆生南国，春来发几枝。愿君多采撷，此物最相思。